在现场吗？150号以前来宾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婉晴，今天来吃寿司的，第一次吃寿司，之前吃回转寿司，我就是吃真鲜比较多，来试试看寿司啊有没有比较好吃。整个环境是总共有3条线，1条、2条、3条那个回转寿司在跑，然后每个人都有一个舒适位置都可以坐，对，没有吧台的位置，大概就是这样子，环境就是这样。东西来了！哇，上面就是送我们点的，下面是他乳清送的东西。这个虾子好大只哦！这个你看，最右边那个跟我手指头一样大，然后这应该是一般很常见看到鲜虾握寿司，这个是应该是生的，这个跟这个是生的。我先来吃最右边这个，加这里面，好亮，这个就好吃。拿了一盘鲑鱼。不知道好不好吃。鲑鱼肉寿司大概就是没有很大，但是是真心的2倍大。做寿司，做寿司。它的酱料呢有2个酱油，这2个是酱油，然后这个是甜酱。还有另外一个，这个是看看啊、陈醋，试试看好了。然后这一罐是姜，它的姜是每一桌上面都有，是独立放的，没有再跟回转寿司一起送。我觉得这样比较新鲜。这个是鲜虾天妇罗，然后差不多这么大，跟我食指差不多长度。那吃吃看咯，因为通常天妇罗都会包很多的面衣在外面，肉其实很少。我刚刚加的那个醋，炸的如果加一点酸的醋的话，应该会蛮对的。它的炸物真的不错。茶碗蒸是茶碗蒸，像一个80，超贵到不行，这么大，普通没有特好吃，没有特难吃，一般的茶碗蒸。握寿司差不多，跟我大拇指差不多大吧。就是大概，跟真鲜比再大1咪咪而已这样。鲑鱼还蛮新鲜的，我觉得鲑鱼还好，鲑鱼跟寿司好吃都比较好吃，但是这个尾鱼比较，它的尾鱼蛮新鲜的。这个是鳗鱼新鳗的握寿司，好软哦。这个入口即化，真的，完全入口即化。这个好吃，我点一个这个好了。对，点了2个，一个干贝，一个洋葱鲑鱼。干贝。它这干贝是甜的。甜的，不错。继续挑战下一个洋葱鲑鱼。
说好事多的真的要珍惜。打开又完全没有惊喜感。我想说会拍到什么惊喜的？大味噌汤，味噌汤一碗80块60啊，一碗60块。还好，很普通，超级普通，超级普通味噌汤。我说真的，这个汤我觉得真鲜比较好吃，真鲜的味噌倒的拌饭，真的。综合天妇罗，有南瓜天妇罗、鲜虾，跟这个应该是对香菇、海苔哦，还有附一个柠檬片，跟这是胡椒粉。鲜虾天妇罗。它的炸的真的不错吃，好吃。刚刚一开始我吃它的炸物的时候是最不错，所以我就点它的炸物。看起来好像很酥脆的。很好吃，但是南瓜太薄了，所以南瓜有厚一点比较好。不错吃耶，它炸的真的不错。我点这个是焙茶双麒麟，晚酒小三国焙茶双麒麟。这样子一个60，冰淇淋，很好吃的，它茶的味道很浓郁，很像抹茶，但是不一样，是有那个烘焙的那个味道过，茶味很重，这个很好吃。来了。这个是哈密瓜双麒麟，这个100块，比较大碗，大概手掌大而已啊。有新鲜的哈密瓜，还有一个类似寒天的东西，雪花冰，跟一球冰淇淋。那个绿色的那个小盒子咬下去，会有那个哈密瓜的果汁爆浆出来。特别，绿色的哈密瓜，它先吃水果，不然你会觉得水果不甜。这个雪花冰里面配了有股咖味。它的盘子的这个颜色是40块，然后这个是60块，还有一个80块盘子，今天没有拿吃80块，40跟60。然后像这种的，就好像要看上面是什么东西，决定是多少。以上就是我今天的影片哦，拜拜。